我儿媳妇的耳机隔音不太好，我清楚地听到有节奏的呻吟声，突然感觉身体又热又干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屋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感谢大家的订阅和喜欢，每天与您分享真实故事。我住在我儿子家里，像一个危险的变态，因为我无法停止看着那个人。今天我和他又单独吃饭了，他穿着透明蕾丝睡衣，继续给我打包食物。我坐在他对面，可以看到里面的黑布。他起身给我送来食物。当你有睡衣上下移动，但他根本没有注意到，家里的餐桌是一张长桌，因为他们彼此距离很远，整个人几乎趴在了桌子上。他拿了一块烤猪肉递给我，肉的颜色非常好，红色的，在空中上下击打，又软又糯。即使我闭上眼睛，无法逃脱最后的曙光。我想提醒他好几次，出去之前可以先去房间换一下衣服吗？但这句话一到他嘴里，他的父亲，你吃完食物，然后回到我身边。吃完这顿饭后，我不能自慰。晚饭后，我给儿子打电话，儿子，我想回去。爸爸，你来才半个月呀，为什么我不能再留下来了？我经常出差在外，你不想帮忙照顾小美吗？我想离开的原因，这就是为什么我儿子带我来这里。我真的不知道该如何解释，我不能这样做，不要说我不舒服之类的蠢话。你大部分时间都不在家，为什么把我和小美单独留在家里？你是他的父亲，对您来说有什么不便吗？我儿子满腹牢骚，这对我来说没有意义，只能放弃。我回头一看，小美又在客厅看杂志了。翻阅杂志很困难，她伸手吐了一口口水，唇角也沾满了唾液。像一颗小樱桃，她还穿着同样的黑色睡衣。现在我双腿被绑着躺着，沙发是白色的。我颤抖地闭上了眼睛，我没办法，只好强行让他回家。我们来洗碗吧，你回家休息吧。小美笑了，那么谢谢你。我低下头去接杯子，她从我身边经过，一股股香水味扑鼻而来。幸好门终于关上了，我的心也平静了很多。我的妻子很早就离开了，我一个人承受着艰辛，带儿子去上班，然后结婚。起初我以为就这样住在村里的老房子里，每天就打麻将、喂鹅。没想到儿子却硬逼我去做保安工作。我的压压心情，清洁完毕后去卫生间，一眼望去，我看到洗衣篮里放着黑色的内衣。小美什么都擅长，漂亮的人，人品也不错，她更加尊敬我的岳父。但这种生活习惯是很不小心的。最后我还是忍不住提醒她，她刚走到房间门口，我听到一些奇怪的事情。我儿子出差了，家里没有陌生人，这个声音从哪里来？难道我老婆真的是这样吗？当我想起儿子的指示时，我慢慢地推开了门。推开后，我闻到了温暖甜甜的汗味，夹杂着香味。他来到你面前，我在这，这种气味意味着什么？我知道小美拉上了帷幕，她使房间非常暗，穿过房间，只有床头的电脑屏幕亮着。我一打开门，我偶然在屏幕上看到一男一女，准备好进入下一个级别。我儿媳妇的耳机隔音不太好，我能清楚地听到有节奏的呻吟声，突然感觉身体又热又干。他愣了2秒，我赶紧关上了门。关门的声音惊醒了我的新娘，现场沉默了2秒。他问我父亲有什么问题吗？我的头皮都炸了。你很快就会回来吗？一切安好。我只是问你要不要喝点甜汤。小美回来后不会吃我的，任意逃跑，回你家去吧。我用力击打手背。这就是镇上人所说的进门前敲门的习俗。为什么你记不住呢？听起来很好，我偶然发现了小美的秘密，小美也必须明白。我看见小美在看电影，观看这部电影，我记得她的举动，这仍然是我儿子的错。女人应该感受痛苦，怎么能让小美每天一个人待在家里呢？我买了一件衣服，我冲进浴室，洗了个冷水澡，赶紧回家给儿子打电话。小美生病了，明天尽快回来。今晚我翻来覆去，自从我妻子去世后，这是我第一次想起她。第二天早上，我以为我听到了儿子的声音，门一打开，我看到儿子在客厅整理东西，我高兴极了，立刻就睡着了，赶紧从背后打他，你这个臭小子，终于回来了。爸爸，你骗我什么了？这对小美来说不是好事吗？儿子责怪我，我正忙着出差，想把他骗回来。你这不是惹麻烦吗？我一听到，生气的，忙，
忙，你知道你很忙，钱不取决于你赚多少钱，小心点。你老婆已经失去你了。我儿子认为我说的是真的，发现了什么？我很担心，不知道如何解释，我只好带他回小美家。我红着脸起身，如果你一个人在家，我的妻子没有和我在一起，你不想念你的妻子吗？不知道他是真傻还是装傻，现在看来，他似乎遇到麻烦了，恨铁不成钢。但我什么也做不了。临行前想起老妇人，我最大的遗憾是没能看到我的孙子到来。我决定趁儿子回来之际，去市场买一只老鸡，添加其他成分，准备一锅壮阳汤，好帮手。他们是小美很高兴丈夫回来了。当你伤害她的时候，有说不完的话。我如释重负，如此看待他们，心里的石头好像动了。夜晚，我看着儿媳妇和儿子一起煮一大锅汤，鼓励他们早点回家。然后打扫完后不久，我关掉了客厅的灯，假装你回家度假了。等到时间似乎临近，我悄悄离开了房间，走到他们房间门口，听听骚动声，当然也有一些动静。我感觉身上有数百只蚂蚁在爬行，恼人的，确保他们认真对待自己的工作。我再也没有听到。回到你的房间。当我回到自己的房间时，我想我最好保持安静。但今晚我的耳朵出奇的敏感，我清楚地听到小美说：“别紧张，小心起床。”我没办法，只好拿出手机放音乐，分散自己的注意力。年轻靓丽的美女在直播间大展身姿，微妙的声音令人着迷。我看了一个又一个的评论，仿佛说出了我的心声。然后我注意到一条评论是广告，就像按摩院一样，致电可人按摩院，说说他店里的那个女孩比直播间还美。很多人在他的评论下留言，我点击这个账户，我真的找到了许多小女孩打扮成按摩受害者的样子，已录制30多个视频。还有 IP 显示，地址实际上是在同一个城市。我以某种方式把女孩们放进了视频里，全部阅读。第二天早上起床，我给儿子儿媳做早餐。起初我以为我看到的他们是一对年轻夫妇，突然，儿子眼前一黑，新娘低着头从后面走了出来。爸爸，我要回公司了，你先吃早餐。儿子吃完饭后，拿了衣服和包，关上门就走了。我惊讶地看着儿媳妇，这是小美，发生了什么？我没时间问。小美哭了，她独自坐在沙发上，哭得很伤心。我快步走过去，询问发生了什么事。小美抬起头，我看到她嘴角有血，她向我展示了她的双手。爸爸，他打我。我感到震惊和愤怒，这混蛋什么时候学会打老婆了？小美没有具体说明争论的内容。在最初的悲伤之后，都是我的错，她低声说道。这让我想起小美看电影，我不知道我儿子是否知道小美的事。我认为他很生气，这就是他们吵架的原因。但话落到我嘴里，我也不能这么说。公公带儿媳妇应该没有什么坏处，我只能小声责怪儿子。反正他这样做是错误的。我拿走了药箱，小美拉起裙子，我皱起眉头。我的儿子太残忍了，到处都是伤痕，但除了殴打痕迹，还是有一些掐痕。当我给他吃药的时候，我碰巧看到他脖子上有咬痕，我突然明白了。我尴尬地将棉签递给小美，她说她想找到她的儿子。爸爸，请告诉戴维真相。他非常生气，小美抓住我的手腕，看着他哽咽的哭声，我感到恶心和心碎。反复思考，我决定去找我儿子，说清楚。小美完成任务，下班回家。我没有注意到任何异常，别误会他。男孩保持沉默，我不得不问他，你知道他看电影吗？男孩的眼睛突然睁大，难以置信地看着我。你是父亲，你也知道，虽然我羞于谈论他，但他毕竟是他的儿子，他们又都是男人了，和他说话比较容易一点。我的脸色苍白，狠狠地打他。你又不是一直在外面，你的妻子将独自一人，这很正常，对吧？你怎么在这件事上打败他？我儿子从我嘴里说了几句话，眉毛逐渐展开。你可能认为我的分析有道理，我也意识到自己错了。他说他出差的次数较少，回家的次数较多。我松了口气，点点头。顺便说一下，我要回老家了，以免我儿子再留下来。我说票我都买了。男孩没有再说什么。他赚了一些钱给我，让我在路上用它。和儿子分别后，我没有走远，看到儿子加入公司，
蹲在儿子公司对面的一家餐馆里，我想回到我的家乡，没结婚，但没买票。在我走之前，我需要清理一些东西。当我收拾儿子的衣服时，他从裤兜里掏出一张按摩院的名片。这家按摩院的名字很随意，不幸的是，这是一家可人按摩院。我以为他们同名，但结果他们的地址和我在电话里找到的地址是一样的。紧接着，两道雷霆从我脑海中闪过。我儿子带我回家，他说他会看小美很长一段时间，他整天不在家，除了公务之外，还有私人事务。我的意思是，所有女人都想要这样。一个人怎么能不思考这个问题呢？只能怪我自己太相信儿子了，他也忘了自己是个男人，闹了这么久的，不是小美。如果他有自己的儿子，我不敢去想。我看到小美被打得遍体鳞伤，我感觉头皮发麻。万一儿子真的误入歧途，毁了家庭怎么办？我怎样才能对得起死去的父亲？很烦人。等我儿子离开公司，我偷了6杯咖啡的钱，静静地跟着他进入可人按摩院大厅。他弄瞎了我这样一个乡下孩子的眼睛。此时，可爱的女孩摇着她的臀部过来阻止我。我仔细看了看，这不是抖音账号的娇娇吗？我看到我儿子径直走了进去，转过街角却不见人影。我把目光移开，看着精致水汪汪的眼睛，很难说我是和别人一起来到这里的。我给你按摩。娇娇听说我是客人，像花一样开朗的笑容，她直接双手合十，道：兄弟，你看起来很原始，您是第一次来我们家。她穿着轻薄简单的技术服装，裸露大腿，整个人弯下腰，没有任何慌张。我绝对能感觉到她在我的怀里，被她的温柔所吸引。我的心跳突然变得混乱，去了解我的一生。作为一个小女孩，我从来没有受到过如此热情的对待。当我在场时，我妻子对我不好，即使是这样的事情，这里也没有什么有趣的。拥有专属香薰按摩馆，精油混合物，声音甜美又糯，我的眼角余光仍然可以看到她宽松的衣领。我能感觉到我的耳朵里面很热，我继续这样做，还不忘直视刚进来的人。他也经常来吗？是的，他是我们店的常客。你叫罗志伟吗？兄弟，你们认识吗？老兄，这看起来有点眼熟。我不小心说了一句话，我心里最后的幸运已经没了，失去我一段时间。我认为他是一个与我儿子相似的人。我真希望是别人，但这将是他自己的儿子。他经常来这里，所以小美在家是个寡妇。我不能告诉你，但我更同情小美。我还是更恨我儿子。娇娇没有注意到我的情绪变化，她带我进了一个房间，自己给我换衣服。房间内的隐私和照明正确且不引人注目，仿佛埋藏在内心深处的动物苏醒了，离开地面。娇娇动作和性格温柔，喜欢笑。她梳起了马尾辫，几个馒头掉了出来，擦脖子旁边的衣领。她也影响了我混乱的情感。我鼓起勇气握住了她的手。我看到你的按摩试了抖音，你是所有女孩中最美丽的。娇娇愣了一下，她没有推我的手，相反，她却害羞地笑了笑。真的吗？兄弟，我重重地点点头。我感觉这辈子还没遇见他，我就已经死了。在他面前我还活着。兄弟，你想要半身还是全身？儿子的工作让我感到沮丧，我想暂时躲在这里，即使1个小时，做你自己一次，花一些时间和他在一起。我说我想要全身。我躺在床上，娇娇开始进入正题了。她的手很软，非常薄且触感柔软。她狠狠地抓伤了我的后背，我已经很久没有这么平静过。很快，我感觉到网在我两侧并弯下腰，询问我是否想订阅附加服务，感觉很温暖。声音有点不清楚，我睁开眼睛，看看她脆弱的皮肤，只有18000，你可以体验到最好的乐趣，兄弟，我保证你不会失望的。我隐约意识到，娇娇说不会失望是什么意思，但我还没想到这一点。答应他，那时娇娇还求我把命给她，我可能会说是的。过了一会儿，娇娇翻开了胸前的卡片，我复制了付款码，最近已通过18000。下一秒，我看见娇娇慈爱地看着我，带我去一个更隐秘的房间，里面只有一张1米的小床，灯光是粉红色的，只需3秒，头晕。我还没调整好，我感觉自己被推到床上，温暖柔软的身体被压上来，呼吸细腻而甜美，贴着我的耳朵，向我伸出了积极而热情的双手，体内的火焰瞬间将它点燃。
我无法用理性来压制我，主要针对客户，床的质量不太好。吉雅出生已经很久了，还没有做过这样的事。一开始我有点粗鲁，依靠本能疯狂呼吸。娇娇明显皱起了眉头，但她仍然殷勤地侍奉着我的哥哥。放慢脚步，慢慢来。这句话突然把我打败了。我想侧身冲锋，关键时刻，后继和韩雪突然惨败。丢了链子，娇娇搂住我的腰，你抬头等我，你看，我很安静。她也抬起头看着我，很尴尬。我把头转开，你不敢看她。娇娇坐下，给哥哥温柔的安慰，不必紧张，很多人换地方就不习惯，这个是正常的。我知道她在安慰我，我感觉更不舒服。我渐渐老了，娇娇搂住了我的脖子，她还想说什么？我起身借口要尿尿就离开了。此时，娇娇的存在对我来说是一种压力。我出去呼吸新鲜空气，清洁女工推着车来了。我问她厕所在哪里，阿姨给我指了一个方向，这是按摩室。当门关上时，每个房间看起来都一样。我顺着姨妈指的方向走了一点，我还没看到厕所，已经没有回头路了。我刚开了一个房间，看看房间的门，和旁边的门不一样，就进去了。里面很黑，灯不亮，我利用外面的光线看这个房间的布局。我看到一个隐隐约约的大十字架，上面似乎挂着一些奇怪的东西。我正在考虑仔细看看，我听到外面传来一个轻柔的声音，我不得不赶紧离开。娇娇过来把我拉了回来，大哥，我有办法，绝对有效。回到房间，我发现娇娇把灯调暗了，按摩床上有一个小平板，暂停按钮上的图片显示的是一个男人和一个女人，赤身裸体躺在床上。我立刻明白娇娇说的是什么了。娇娇拉着我坐到我旁边，按平板电脑的暂停按钮，画面中的动作和声音是密切相关的，激活我的视觉和听觉。我突然想起，在家遇见小美秘密的那一天，我没有时间感到尴尬。一只纤细的手伸出来，我的呼吸渐渐变得困难。我真的感觉到了，轻柔的笑声和低沉的咕噜声再次响起。兄弟，你看，真的很有帮助。我捡起它，迫不及待地想把它带进后面的房间，刚刚点击它，只怕娇娇的声音大了，会引来外面的人。我捂住他的嘴，他的破屋顶简直就是最致命的良药。我再也无法控制自己了，给他最好的，远射，直到累了。娇娇很高兴，红着脸依偎在我怀里，柔软如一池泉水。他用他的小拳头打我，兄弟你真棒。他所称赞的都是真的，所以收到夸奖我很开心。娇娇抿唇害羞地笑了，原来大哥很喜欢。我的微信又让我想起了我的未婚妻，多么剧烈的反应。站起来寻找平板电脑，我把最后一部分放在平板电脑上，回滚进度再看一遍。娇娇以为我会再做一次，请给我解释一下，他们的时间是按照规则计算的，不应超过时间。但我看了看平板电脑上出现的背景墙，他没有听他的解释，展示并询问这部电影的出处。娇娇，我问这部电影是哪里来的，没有对话，男人也没有露面，看起来不像是普通的镜头。哦，就是这样，现在很多年轻人都建立自己的摄影工作室，无需支付昂贵的版权费。兄弟，你真的不懂。当娇娇说话的时候，她看起来显然很内疚，她故意躲着我。兄弟，你累了，我会给你带食物，你先休息。娇娇穿好衣服，快步离开。我的目光又落在了平板电脑上，这是电影里的房间，看来我只是想找个厕所。我误进的房间，还有椅子上的衣服，它看起来和我儿子穿的外套一样。我的思绪爆炸了，赶快穿好衣服，了解更多信息。再次进入那个房间，事实上，两扇厚厚的窗帘拉上了，窗帘下有光。我把身子拉开一点，往里面看去。这时候已经挤满了人，还有汽车。在一个拥挤的小房间里，车后躲着7、8个人，命令一名妇女被绑在架子上。不管表情多么可怕，玩得开心一点。尽管女子连连皱眉喊不，她们似乎仍然不满足。看上去比小美还年轻，看起来很漂亮，脸上的胶原蛋白几乎都裸露了。她的身上只剩下胸前一张黑色的玻璃嘴和透明蕾丝内裤。跟我去洗手间，我总是看到小美的内衣，那个背对着她的男人的背影有些熟悉。他的手上缠着一条皮带，重重地撞在地上，制造吵闹声。他准备出发了，打他，多用一点力。是的，更难。男人满足他们的要求，将一根约1米长的鞭子放在女子身上，
相反，女人会表达自己的快乐，强忍着哭声。我惊呆了，然后有人在里面发现了我，转身骂他：你做什么工作？我吓得赶紧把窗帘拉开。就这样，我看到旁边有人，手机屏幕在手光线反射在他的脸上，清楚地看着我。他是谁？我赶紧再次打开窗户，帷幕拉开，剧组的一个男人走了出来。你想把我踢出去吗？我故作镇定地说我走错房间了。他表示他现在要离开房间，刚转过街角，我就拉响了火警警报。我大喊着火，我听到人们一一离开，不知道小美能否安全离开。不想让我隐藏，看看小美与被钉在十字架上的女人一起跑，我有点困惑。我儿媳不只是看电影，我也认识电影里的角色，我不明白发生了什么事，真的像娇娇说的那样吗？我年纪大了，年纪小，不懂得太多。我没有给儿媳妇打电话，但分散他们的注意力，离开可人按摩院，我连娇娇都没说再见，相反，她在外面待到深夜才回家。我拿钥匙打开门，门一打开，我听到浴室里传来流水的声音。这时，小美听到客厅里有声音，走了出来。我老公小美一看就是我，真可惜，你以后就是我爸爸了。我也很尴尬，因为我不能再犯傻了。我和他同时出现在按摩院，我帮助他逃脱。我当然知道，此刻谁在浴室里。小美看着我，但犹豫着要不要说话。她飞快地跑回卫生间，我去厨房倒水，停止我心中的颤抖。很快，小美就抱住了长袍女孩，穿上拖鞋出去，害羞地看着我。小美鼓起勇气向我介绍她的父亲。他是我的朋友，但我无法看着他。当他看着他的脸时，眼前立刻出现了一个漆黑的房间。他被绑在架子上，鞭子落下时传来呻吟声。我不自觉地喝了水，我手里的杯子已经空了，羞耻变成了愤怒。我问小美怎么了，小美送她到房间换衣服，拉我进客厅。爸爸，你为什么在按摩院？小美不是第一个回答我的，相反，她有些抱怨地问我。我的脸突然红了，我心中的一根线断了。他的眼睛，我可以清楚地看到我心里正在发生什么。没办法，只能摸着大腿。我现在问你，你为什么在那儿？你是怎么认识他的？小美立刻又恢复了之前的尴尬。她在告诉我之前犹豫了一下，她的名字叫小丽，我们和她从小就是好朋友。来到城市工作，结果她长得漂亮，成了人贩子的目标。他们被骗拍这样的电影，因为对方故意捏住他的把柄，所以一旦你进入这个圈子，上岸会很困难。最近，小丽鼓起勇气自救，结果我被打了，也没说什么，还威胁生命安全，除非他很聪明。他们不在乎，我叫了外卖。今天他没找到，我看了很多电影才找到他。小美低下头，尴尬地解释。我突然发现我又对不起他了，把一切都记在心里。你这孩子还真是。如果发生什么事情，为什么不告诉家人呢？如果你这么说，我一定会帮助你。欧维也没有误解你的意思，我不知道该说些什么，遗憾只能用这样的骂来表达。小美依然不说话，我扭头看向房间门口，你会怎样做？这姑娘也太可怜了，你要报警吗？小美赶紧摇头，再见父亲。如果报警的话，小丽已经不能算是人了。起初我想隐藏她，避开这些人，让我们先平静地生活一段时间，再制定计划。小丽也是这个意思，我理解他们年轻的心态。此时，女名节还是很重要的。小丽很年轻，还没结婚，那先带她回老家吧。我刚刚回到家乡，你可以给她。小丽点点头。父亲，他是个孤儿，我的家乡有一位叔叔，对他也不好，我们公司叫我回老家。如果小丽不喜欢的话，你可以跟我一起回来，并停留一段时间。对外界我称他为我的远房侄子。他只是把这当作休息，让我们讨论一下，看看会发生什么。小美这次没有拒绝，请高兴地握我的手，并表示感谢，然后转身进屋和小丽商量。我在空中挥动拳头，有点紧，还有一点点难过。我不知道该不该跟娇娇说再见，还是我应该向小美解释清楚。我为什么会在按摩院？但应该解释什么呢？解释只是谎言。小丽看起来有点害羞，很难把她和电影中的角色联系起来。小美表示同意，她只是点点头。我说我想打扰你，罗叔叔没有再说什么。
小美问我，离开之前，您愿意留下来和您的儿子一起吃饭吗？我摇摇头说不。不要对艾维说任何其他的话，我回来拿行李了。小美犹豫了，我点点头，立即拿起行李。我和小丽一起出去了。小美又说要把我们踢出去，我又说不，吴伟是个愤怒的人，别太担心他。我为此骂了他，他也知道自己错了。我替他向你保证，永远不会有下一次。如果还有下次的话，别管他吧，爸爸会支持你的。临走前，我朝小美的手开了一枪。小美对我露出感激的微笑，并点点头。我知道小美是个好孩子，这从她为拯救最好的朋友而做出的英勇努力就可以看出。她很善良，我儿子很幸运能娶到她。不知道这个勇敢的人什么时候才能明白，当他下来时，小丽来拿我的行李箱书，我来了，她的手触碰了我的手，喜欢娇娇，当你抱着我时的温柔和可爱。按摩馆我又来了，我想再见到娇娇，我让小丽到车站等我，我马上来。我通常喝一瓶啤酒，我迫不及待地想买更多的羊肉串。突然我搭上了一辆出租车，拍摄100张纸币的照片，让他远离别人，把我拖到那里。我不知道我在担心什么，这么急着遇见一个女人，这是只有小孩子才会做的事。我怕我的勇气慢了，消失。车还没停，我打开车门下车，我刚跑到门口，我看见娇娇了，是举。我看起来就像冬天里冻僵的一坨屎，站在那里没地方放。娇娇握着对方的手，她的笑容和她接待我那天一样甜美，没有不同。她带另一个人进入的房间，就连我住过的房间。此时心里所有的快乐和烦恼都烟消云散了。我懂了，事实证明我和其他顾客没有什么不同。其他按摩师看到我站在门口，向右看里面，立即受到热烈欢迎，要把我拉进去。我立即转身，你怎么现在来得这么快？现在我怎样才能快速离开呢？我狠狠地打了自己一巴掌，从进城的梦中醒来。我是一个60多岁的老人，没钱、没脸、没地位，他有什么特别之处？这只是我的错觉。返回车站，我默默地带着小林坐上火车，回到我的家乡。我一直看着窗外，不想说话。小丽很安静，这并没有困扰我。2个小时后，我必须起床去洗手间。叫我叔叔，你能看一下这个包吗？我们来了吗？我点了头。我看着他放在他位置上的黑色大包，这就是小美家里堆放的不可理解的女包。正当我准备转身的时候，突然包里的手机响了。我想，那些强迫小丽拍照的鬼子。我伸手拿起手机，并将其关闭。我听说现在的手机没有电池，闹钟只有在关闭时才能关闭，但来电显示是小美。我想，小丽现在应该没事了。然后她站起来，送给小丽。结果，当我们试图到达走廊时，我听到小丽打电话。我懂了，我会找到办法，持续半个月左右。好的，好的，到时候我一定会把钱拿回来的。停止说话，并立即挂断电话。就在这时，我手里的手机不再响了。我默默地记着，把手机放回去，调整到原来的样子。小李回到岗位，我转身，发现你的手机响了。小丽打开包，拿出手机。当她坐下时，我注意到我的手悄悄摸到了右腰。今天她穿的是一件大平胸连衣裙，可以遮住屁股。小丽就是小美，他们应该问我们是否上车了。我点了头。当小丽给小美回电话时，她坐在我旁边。她还打开扬声器，让我和小美通话。获得和平后，我从塑料袋里抓起一个煎鸡蛋和火腿肠，小丽递给她，感谢她，并说她不饿。我在吃火腿肠，她故作漫不经心地问小丽：“我听小美说你朋友不多，我第一次来城里的时候就想找到她。”小丽点点头，长发遮住了半张脸。我又问：“我和男朋友说话了吗？”小丽摇摇头：“我只是开玩笑。叔叔，我的家乡有很多等待结婚的年轻人，人们很诚实，你只是没有多少钱，不知道你是否欣赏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叔叔，我现在不想再想了。”小丽打断我的话，我在她眼里看到了一丝厌恶和抗拒。我点了头，仿佛自言自语：“是的，我看到了大城市的繁华，甚至不想回去。”黄土转向泥土，抬头望天，眼角的余光看到了他，脸上又闪过一丝担忧和算计。现在我的家乡有火车服务，农村不再那么封闭落后，像我的邻居一样。
他们都顺应了这一趋势，开设了酒店、宾馆、农家乐等。但我一个人的时候却懒得做这些事。我依然守护着我的2层楼房和小院子。当我带小林来的时候，首先签名非常粗糙。不喜欢他，小丽摇摇头，轻轻地说不，我的房子还在漏水。当他这么说的时候，瓦芳眼神里充满了真诚和羡慕。这是非常可悲的。我把我儿子住的房间给了他，表示羽绒被和床单已经洗过，然后我去做饭了。我正在厨房生火。再见小丽，她换上了村姑的朴素衣服，长发编成辫子，她似乎根本不在城里。她还是个电视女孩，她拿了一张小椅子坐在我旁边。她说她会帮我生火，我说不。她又去洗菜了，手脚快，一点也不造作。我真的相信他是一个农村男孩，生活艰苦，能承受困难。天色已晚后，他提出了热水浴缸，你一定要等我洗脚。我以各种方式拒绝。他跪在水盆边，他低下头，哽咽着。你不喜欢我吗？看起来像个更强的娇娇，让他打败我，我能做些什么？我可以帮忙吗？我不得不洗他。他慢慢地脱掉我的鞋子，抱住我的腿，慢慢脱掉袜子，先拿点水放在我的脚下。询问热水温度是否正确。怎么说，我的一生，我从来没有如此专注于我的脚。我感觉我又回来了，和娇娇单独在一个小房间里，使困惑。她像绿一样绿，我的手指在脚趾之间，她轻轻拍拍我的脚踝。叔叔您辛苦了，我会为你点滴。叔叔，有点疼吗？我因为走了一整天而浮肿了。我不认为他叫我叔叔。他挖我的心，但我不断提醒自己，他和小美是朋友。小美就是我，小美。我强迫自己把头转向一侧，欺骗她。我祈求这双脚早日洗干净。终于等到了最后一次洗腿，我很聪明逮捕，我自己清理。小丽，你也累了，回家早点睡觉。小丽微笑着看着我，我没有说话，坐在床上，拉开被子。她走之前还想帮我调整一下。我很抱歉，把这么无聊的侄子带回来，不知道他是否会留在这里休息。我肯定会烧心至死。我关掉了灯，小丽也赶紧关掉了自己房间的灯。黑暗中，我悄悄抬起头，看着小丽的房间，完全没有失眠的情况。我很后悔去按摩院招待客人，尝到了娇娇的温柔香气。一只吃肉的猫，如何回到过去的遗迹？我向后躺着，闭上你的眼睛，将手放在床上，不感兴趣。相反，它更紧张了。当我想知道是否可以洗冷水澡时，我的毯子突然掀开，我全身的汗毛都竖起来了。眼睛睁大，感受柔软温暖的手从我腋下经过，他进来拥抱了我。叔叔，我睡不着。我的思绪爆炸了。我知道此时我必须把他推开，嘴里满是责备的话。但当他不安的双手触及我的下半身时，我根本发不出声音。你什么都不敢做。他捏我的时候很热，我的理智和道德都消失了，只剩下本能的欲望。我转身看看他扬起的红唇，欲望之火，火覆盖一切。那天晚上，我没让他停止哭泣，让我体会到了做男人的美好。第二天，我在震惊中醒来，我发现身边的小丽不见了。我想念和他在一起，我把钱藏在枕头底下，那3万块钱都是我的积蓄，我用那笔钱做了一晚情。据透露，小李并不是小美所说的那个人，完整的受害者角色，但我不能报警，没办法告诉小美，我岳父不会泄露昨天的秘密。小丽也明白我的这一点，接受事实后，我给小美打了电话，告诉她小丽不见了，也许是因为我不习惯乡村生活。小美没有追根究底，我只是说我明白了，我又继续单身生活。我时不时就会想起和小丽在一起的那个夜晚，一种瘙痒和失落的感觉，这已经成为我为数不多的秘密之一，一个我不能说话的人，只有晚上才敢想起的秘密。